还不轮流吃个灌注啊。样子像是要去开下一波了。除了采薇还有法印吗？没有。那不行，那开不了罐子。那可能就有点难了。下个段。哎，别断这个呀！那我的极速 buff 断那个啥都开下去。紫素我可以偷的，断杀都靠你。暗影之核吗？不是、啊，因为你断的不是暗影之核，你暗断暗影之核。哦，我操！对，这个王石庸是吧？这个是吧？哎，这个是我要偷的。啊，挺好，我就知道就断这个了。操、啊，之前没注意，我都感觉都是什么？所以所以 Violet 根本偷。哦，明白了。啊，我完全听不到紫薇说什么。啊，我可以把你弹。啊，我给你们站外面，好吧？你们拉一拉，我走外面去啊。啊，不会，差不多这个水平。哎，怎么了你？我实在生气。但是消息果然是不太行，不灵啊，今天。这新妹，能选啥呀？这个怪能够那个的吗？打断的吗？还没开，你确认一下。开吗？开我就不开的，那个我也要开，没事。先别过去，先别过去，先别过去。有没有什么？现在开吗？我你够开翅膀是吗？去，但你好像不用去，是不是有化身对吧？还有，但你还这样给他去？我已经二十多秒之后才。啊，不是，我说盗贼是不是可以给他去？我25秒，两秒，我去大饼了，一会儿大饼快要死了，他放那个，我就去给他单打死。啊，这个去了。都这么卷吗？话都不敢说了。嗯，我操，啥飞呀？这妈！而且你这个翅膀也不开吗？这我这灌注憋了那么久，6分钟了。我操！是的，这是麦当劳，看一下是什么关。对，就我就起手交了一个关注之后就我就等你开翅膀，你一次都没开过。对吧？有点问题哈，可以不共存。你在他脸上拿的毒，你拉了吗？好拉拉了。那就变成了双目标了。
我操嘞！嗯。哎，完了，你们刚刚锤这个第一波这个链子打得太快，我没 A 到，技能没有重置。全都想毛了一下，我主要是我也想毛了一下，重置就是点一下我的 CD。啊，我这没有用外置打，哎。嗯，哦，对，那个小小舞鞋可以挡赤红深渊尾王的冲。昨天刚学到，他们是打那个胖子是吗？我有爆发，来吧，我也有爆发。然后因为就自己人、啊，你感觉有的时候如果那个你就开吧。这波胖子打完了打人，我说，分享怪兽很快，最好能把他拉下来吗？都不用开爆发，我这个还是牛逼啊！打快，谁？我，哎呦我操！步履蹒跚。我操，无处可走，简直就是他妈太阴间了！我操，差点给我人带走了。差点把我的是不是要骗出来了？没有，你不过来就不会死，你过来我俩可能就都没了。我操，我感觉要没，我操，不能，一直啊，还行啊。这个台阶真的是太阴间了。我走一走好吧。夹缝中生存。其实你可以往上拉，就拉到那个脚上好处。不是，因为这个台阶这边吧，位置有点小。断星星，断第一个，嗯。我靠，能不能断着第二下？他可能进不了。我起手需要给你加血吗？还是说你能先扛一会儿？断，开！哎，不错，开着。多练。怎么被冰雪池里了？我操！这个叫我听。这个顶不开，这个怪我试了。我不能顶那个技术。试了，先打这个满血这个。哎呀，别走了，可以。咱修个血，跟别人都一块死。不行，干啥？尽力吗？不是啊，就别吃血池嘛。咱们有化身吗？没事。这一波你们可能要稍微等我一会儿，我也是轮椅，对不起，很慢。嗯。来吧。我差点洗内，我靠。洗内。我给你定。没事，上吧你。我到了。先加我一下吧。啊，你也没事，你也不会死。我也不会死。对，你不会死。符文母鹿。我
保持跳动。那怎么办呢？上路。好，半个血池，再走。哇操！我发现了血池的毒瘤，我操！没办法，他憋坏气球管在打完了。毒瘤，我操！哎呀！哎呀，我操，被睡了，能去一下吗？谢谢。这赚的可开心了。明锐是吧？也不是明锐是吧？对呀、啊，那还能被你们二神标欺负了？我操！他妈只有五目标，你在说啥？哎呀，其实证明我们八目标职业，这个八目标职业也是可以的，非常平稳。峰值有点。啊，是你别上去！我操！我们两个站远远的就行了，就不用上去和他们那个。哎，没事。就是他那个，你知道吗？我们两个躲远程，这样我们只要左右走一步就好。我把你拉回来了，准备。嗯。左右走一步就行了，就不用考虑近战。你小波是吧？我开始吧还是不开始吧？你可以先别开，因为罐子坦白开不了，所以等于没有罐子。提醒你。哎，我操，拿错了。应该拿多少？就两波吧，二加三加四，是吧？咋办呀？哎呀，蓝色直接出本儿，我操！蓝色，你妈耶！循环地循环，我操，素质有点差、啊。咋办呀？垃圾职业。哎呀，不配打大蜜吗？又是冒上来了，我操！是要拉回来还是我们就去开台灯？小厨客，看你怎么个走位啊！我拉了，你在哪？没看着你。在隐身在里边，从后往前拉。哦，知道了。就是拉满了吧？我给你拉回来吧，不用了。不需要了。好，这个足够多，我就不需要憋反劲。出事儿了，兄弟们，打了吧！太冷了，这张。那你给它调低点，再调高点。冰雪池呢？好像没有。这波怪足够多，我就不需要放冰。对，这波怪足够多，我的暗影之舞就永远都有。这波怪多不多跟我也没啥关系，我操！哎，操！我他妈的点在我自己身上，为什么会弹往那个方向去的？问题不大啊，又续上，他可能又帮他续上个冰脉了，他可开心。冰脉早转好，我们得快点了，采薇的那啥可能要没了。他三十多层了，但是我还是只能转呢。你最好别往那儿跑。对你还得回来，我在这儿跑，无所谓，无所谓。哎，打死。好，回来啊！我就不进去了，回来，真的太阴间了，全是风，啥也看不懂。门口也是风。
哎呀，还行还行，可以，稀里糊涂的处理掉了。啊，没事。你，啊，我就拉了三只啊。好汉可能是我。你，没事，我也有一个，没关系，没关系。我怎么教？没事没事，你死不了，你死不了，死不了，小怪族，不是 boss 族，你就扛几只也没事。只要我有银武，仇恨就一定是麦尔。不是你不行，就保护自己。啊，没有，只要仇恨是麦尔，我就是安全的。而且刚刚那个怪也没那么多，所以他问题不大。只要麦尔不死，我就是安全。我觉得他妈背法有毒。哎呀 ，payable 出本 ，receivable 进本，接着打。来了，好牛，进牛。啊，我有，我可以帮你拉，我给你。这波，哎，啊，有，来。接一下。嗯，动一动，别引出龙啊，别引出龙。雷木过吧。对，这几只用打吗？不用是吧？六十四弹，321到。我们是去哪里？到 boss 前面那边是吧？对，去 boss。谁让我按步一下？啊，按步我。这几只要拉对吧？不用，六十四够了。哎，他拉了。六十四够了。我们可以。没事儿，那个麦卡贡可以跳。知道你咋跳吧？反正有啊，怎么会没有钥匙？有。嗯，我们有盗贼，有小德，应该不用那个钥匙，就可能吼一下就。啊！我每次他妈的放在自己身上，为什么还是会往那个方向？对啊，你在他。我兵脉算好，不需要兵。怪多的时候不会兵法，是就是六七只比较单调，感觉一脸苟延残喘。我说，没事，他只要一下不死就问题不是特别大。他妈比我好像太破裂了，我操！哎呀，惩戒旗仇恨太高了，问题和这个对吧？你这个保护什么无敌啊，随时在手上。我已经在那儿。哎呀，全撞好，来吧，还是试血吧。麦尔，咱仨吃吧。我他妈飞起来！你操！那你一会儿别上去，我操！飞起来咱少一个。没事，下一波就传给我了，哥。我站坦维身边了，嗯，麦尔吃了，全坦维或者我。这是我的，我操！你们他妈的跑来最远的一个把那个吃掉，我日！你可以的，我相信你。坦布没死是吧？没有，我这开了技能啊。开了有多少的血？坦维身上有 debuff 吗？
哎，又传我了，林哥传麦尔，那我传麦尔，我传麦尔，麦尔咱俩上上上上上，先上先上。我传麦尔了啊，开点顶伤。操你关惩戒器要紧。我给你压制了。谁采薇了？采薇传我。麦尔，你稍微离远点啊，因为吃到可能会死。哎呦，当我没说，我操！你不能吃这个了，你一定要传我，别传采薇。别动，别动，就在这儿，就在这儿，可以，可以。好，我现在去找采薇。不找了，上上上，我老上，兄弟。好嘞。我在天上走。哦，你传到我了是吧？没有，传的是我。不能吃啊！我那儿被传我了，直接抖了，怕你传我，把我电死了。啊，把这个有可能摔死。哎，没有，闪现。你抖不好他妈精髓，兄弟。我操！你在我旁边跟他来回晃，我感觉你一定会传我。他刚刚你刚刚血太少了，可能刚刚要无敌一下好一点。那时候上天加电是很容易死。问题不大。All good, all good. All good, man. 我们可以买卡龙票。哎，我不知道进度够不够。现在不是麦卡龙，我们那个全跳那个套路，我不确定够不够。因为我记得签名，我们要再多打。如果你麦卡贡那块都跳了，讲道理吧，麦卡贡那个我不是很知道怎么跳。我知道，我知道，不用你管，跟着跑就行，可简单。You're gone and forgot what it means to be a Lua。那你就把那个三只怪那门口那个机器人打了。boss 前面的那个是吧？对 ，boss 前面三只前的那一只。然后我们进门是怎么个情况呢？就帷幕等别人干活就行，可简单。啊、哦，等我一下，我腿很短。我这要打，别了。后面是跳是吧？还有一大波。会长严谨。大波我把技能开了。有点亏了，你还是挠点吧。我也看，这只我觉得可以刮，其实我也觉得可以刮，血亏，让 Payable 自己毛去吧。我也看，你开什么？开暴风雪是吗？我操，这躲不了。哇，你直接跳了架子！哇，不是不是，太过了。张起。快跑！快跑啊，麦尔！快跑！快跑！我让我追。哎，我可以走啊！不行，不能走。有被炸死了！哎呦，有人被炸死了！哎呦，这大哥和这里的小弟没拉在一起。快跑！好像一直在被火山击飞，我感觉不应该拿好枪，应该到里边去。快打完了！快跑！快跑！慢点！快跑！我们要跳了！快来，我等你。那个一会儿采薇摁一下那个钮，然后我们就直接过去了，在隐身中。不在这里放释放，不在那哪，不在那个那你说的地方，要好远。仙灵，仙灵，在仙灵。我操！释放跑到仙灵里边去了。你要不先关一下采薇？对。
对对对，你要不先过去把那个，你先过去关，你直接去关就行。哦，那他是不是还得再回来，然后给我们吼个加速？对，如果不用药水的话是，就是这么一说，加速药水我好像还真没有了。不是不是，就是如果不用加速药水就得帷幕接隐身药。对，这里都，我有。三二一，不用，跑跑跑。跳啊跳，往前走，一直到最里头。这只打不打？你进度？我记不住了。单打一，我有先三只。我在说呢。完了。爆发开了一会儿又给刮了，对，再打一只吧，缓一缓进度。你们哪个好心人断一下？麦尔就断。哇操！麦尔就断，快来！哎，这时候开了，那我断加血了。你要拉走啊，把这个欢油什么玩意儿。啊、你念老板快打断，非常的没有默契。哎呀，撞好了一个小技能，哎，行吧。呀，姑姑拉我，他不在视野里 ，fuck。拉，这不能拉的，你会不会被直接那个的？他在那个，他在就是刮的时候，我把你拉过来，你会被直接掉下去。我开无敌没有用，我知道的，因为我试过。对，那个拉也是一样的。好，好切。一打断准备。我打到有一伤了。我操他妈给我击飞了！那个就是那个叫风雷。稍微有一点疼。看一下我，哎不，我看你。我操！我去啊，没事，正好，完美，不知道怎么就对上。准备。准备好。跟我有啥关系？哎呦，这个风雷，我操！我刚知道有这么个词缀。我觉得比之前的要好多了，现在的已经不那么那个。哎，我没点不到，你能不能点一下？点我。没拿这个死鱼匕首，感觉有点蠢。大王背后。动我！哎呀，再点我就开斗篷了。注意减伤，大王背后。那我多少？你多你这个。啊！采薇打断手速是真的快。那边那个线。所以刚才那个人他死了吗？所以我们就要麻瓜了呗。那我就不开技能了。
Now give me them fools. A kneel before your master. That was long ago. But remember how the trolls be turning away from you? All them sacrifices, all that blood, how they were gonna. We don't need worshippers. Vegeta gonna give me all the power I need. And Bonsamni the one who's gonna be forgotten. Oh, 我那个啥战役还没做完。哎，这个好家战。我来先给他那个打断，我来。不是，我不是啊，没事，我直接恐惧一下就行。快打断！好像不用了。虎山给他干飞了。对，第一波就是出了火。看下一波。另外续上了，要不要拉那只？我只是问一下。哎，不要！有晕吗？什么吼一下？哥那？这个不行，这个恐不了的。我没有，等一下我给大家听。我刚出了一个那个。不是很怕的，快跑！那儿好像挺怕的，什么东西？开罐子好像又面临了同一个问题。快跑！我给你开怪，我给你开怪，不是我给你开怪，你就下一波。对，下一波。你们谁先？我先，不用了应该，我还是准备一下。你得可能要弄一下。快打断！先等我一下，我等我个嫁祸，然后我给你开。不是采薇，哎，你直接来是吗？还要断一个。有一块我打不着怎么办？尴尬了。那儿别死了。你看看大饼子那儿，我看星星好不好？我看大饼。大饼看不了了，大饼跑了，快跑！大饼跑了，我把大饼杀了。我去追他，我去追。好，你来。快跑！所以这周 boss 你们居然没有拿死靴？我拿错了，我当时点太快了，直接就啪一点。然后意识到是盗贼，哎呀，盗贼本体伤害还行，应该什么特别招。哎，你被拍了是吧？救他，救他！七分钟，我操！我极速高，那不来。你他妈门还关上了，我操，牛逼！尾王还有个嗜血。你关注是要和那个翅膀一起吗？对的。这一分钟不用，但还是那个待会下一分钟的小宝吧。注意减伤。啊，我是两分钟了，那我现在就给掉吧。
小逼往上出来。我在中间被夹了，你俩尽量别感染我好吗？注意减伤，快躲开。我给麦儿让地。注意减伤。麦大爷让地方。今天这个逼麦怎么有问题？这就断了吗？注意减伤。你妈的！这个月亮顶谁呢？快躲开！注意减伤。打，再打，再打，快打，快打！我去，他妈 A 了！哦，注意减伤。麦尔，刚才你应该有点打那个。快躲开！我天锤在豹子身上。操！好吧，这就是主流的借口。注意减伤。我过不去啊！我操！掉快躲开！爆了，有点好吧。站副的，站副，给我来一会儿。哎呦，这么开心！奥布德，一流万灵。我们左前，右后，我没有多连技能啊，所以啥？那是右前吧？我右前是吧？我左后，我左后。你到了之后，最好能等我坐下，你再开怪。尿尿。哈哈哈哈哈！十秒开关啊！啊，不用啊，我可以到了，你好了就可以开了。可以开了，可以开了。警告一下，我忙做网游，没有那个能力。注意减伤。咱现在中间背他一下。注意冲击波。远去右边，转一圈，然后去左边。注意减伤。我是左后，我是右前是吧？对对，你右前。麦尔，你到中间来，你把咱放一块儿，然后一块儿比。冲击波！啊！居然没死！我操，强啊！还有可能要死，你自看一下你自己血啊！你现在还有那个礼拜？还有圣疗什么的，应该可以吧？你妈！我他妈技能交多了！我操！不会打不掉吧？啊，我们已经打掉了，隔天的技能我好了已经。格林的技能伤害也很高，全开七秒，你妈的！我打掉了。打一会儿之后，法医默默的说：“我没打掉。”没有，技能全开，是血加退，没有事情。
好，谢谢。现在。注意减伤。注意冲击。今天在里面真的老是能全装。还有七秒钟打下来。没事，你不会死。雅库姆会照顾好我。注意减伤。注意冲击波。老死、哎！这个你是真的要死。哎呀！哎哎哎！哎，我扛着，快，能战斧了吧？我操，打不掉这。注意减伤。没有技能了。要死了！我消失了。那我上去能怎么样呢？哎呦，我打掉了。哇！哇、哦，要不要这么刺激？我操！可还行，我靠。哎呀，甚至还出了这个炮！我操，双开量子，救我一下！有人不要的吗？送我一个。对啊，有人不要的，送我们两个。我给你吧，你们谁要的？你俩都要还是咋？啊，那给法师，我没有那么要。哎呀，小 playable 也没打过我呀，跟他吹。咋办？血池子咋办？我操！看一下，啊、哦，好像是哪个暴击拳？我有，我又